大家好，我是亮亮。这个故事的名字叫做《两兄弟积阴德》。李林，他有两个儿子。1997年秋，分别从北京工大和电大毕业后，在北京留恋了两个多月，没有找到理想的工作，怀着忧虑的心情决定回家。回到家里呀，向父亲说明后，父亲写了一封恳求信，叫他兄弟俩到武汉一位远方亲戚那里，求他帮助谋一份职业。兄弟俩带着这封信，抱着一丝希望，到武汉找到了那位亲戚，递上信，说明来意。那位亲戚也算是热情，立即联系了七八家大公司，均以专业不对口、待遇低而告吹了。一天下午啊，兄弟俩为缓解一下心中的烦恼，租车到龟蛇二山和长江大桥上去散散心。在蛇山曲径通幽的小道上，忽见前边树林里有六位少女挤抱在一起，伤心的痛哭。虽天气很凉，他们却仍穿着单衣。兄弟俩觉得十分奇怪，立即上前打听。听口音啊，他们都是湖北黄梅武穴人，最大的才20岁，小的有17岁。经耐心询问，他们哭诉道，因家里穷，受坏人蛊惑，被骗到武汉一家大酒楼当服务员。哪知黑心的老板白天要他们没命的干活，晚上要他们做三陪、接客，稍微不听话，就会遭到毒打。几次想逃出虎口，都被老板发觉，抓回打得皮开肉绽。而且从那时起就搜走了他们的身份证、钱物以及其他的各种东西，连外面的衣裤也被全部剥去。在不肯忍辱、走投无路的情况下，他们偷着腰在一起跑出来哭一场后，准备从大桥上跳江自杀。兄弟俩听后十分同情他们的不幸遭遇，拿出身上仅剩的1000元，给他们每人100元，又帮他们买了火车票，护送他们踏上了返乡的路途。六位女子在车上反复地恳求地址、姓名，以便回家后再上门重重地拜谢，都被他兄弟俩婉言拒绝。回家后，兄弟俩将此事告诉了父亲，获得了父亲高度的赞扬。半个月后的一天夜里，兄弟俩同时做了一个梦。梦中，一位白胡子老者对他们说，你们兄弟俩积有大阴功，将会有大福报，谋事可往东南方去，且记忆。醒后甚觉奇怪，兄弟一说梦境一样，共觉惊异，于是抱着试试看的心理，决定到广州、珠海去闯闯。到广州还没有两天，便在一位同学的引荐下，在一家大公司通过文凭审定和业务测试，兄弟俩双双被录取聘用。不久，又因业务能力表现突出，哥哥被任命为业务部经理，弟弟被任命为生产车间电脑程控总管。除奖金之外，兄弟俩的工资都很高。不长时间，兄弟俩又找到了理想伴侣。兄弟俩每半年从银行
汇回大笔的存款，家中盖起了大楼房，银行营业员每次见到他父亲总是热情有加。李林在笔者的一次闲聊中无限感触地说，我从两个儿子的经历中明白了一个真理，一个人只有做好事，积阴德才有好报，天理昭昭，善恶必报，只是人难知。两个兄弟积阴德这个故事啊，就给大家讲完了。我是亮亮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